算一下时间，快到了，提前跟你叫车。我自己会叫车。怎么了？感觉，你要是留胡子，应该也挺好看的。干什么？有人，他听不中的。你坐好了，坐好，坐好。坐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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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好。哎，对了，你会来看我比赛吗？到时候看，不一定赶得上。哦，对，也是，你太忙了。看什么呢？你是什么星座啊？我都不知道你是几月份生日。212，水瓶座。2月12。那我们认识了。我那天在干嘛？我们聊天了吗？没怎么聊，准确来说，在见面前，我们什么都没聊。我们还见面了。卖关子呢。吃拉面那天，你怎么不说呀？不是请你吃面了吗？那，所以，你找我喝咖啡，找我跟穆小天，也是因为过生日啊？碰巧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那天回家的路上，你还在自我介绍，说我叫英国。那天咱俩的关系，我要是主动告诉你，你肯定会尴尬的。错过了一次生日。没错过，不是在一起过的吗？不一样，那时候我都不知道呀。要走了吗？走吧，你到了告诉我。那我走了。嗯。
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，那个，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每次都躲，又不是没亲过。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。那个吗？对，12点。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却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我走啦。你得好好吃饭，多喝水，知道吗？不然我会担心你的。好，知道了。去吧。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。wait。你的温度让我勇敢。林阳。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拜拜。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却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从火车站那边走过来的，又舍不得买火车票来坐巴士了。钱嘛，能省则省。你最近往来很频繁嘛？最近事情多？还是恋爱了？